自从 COVID 之后，打了3支针，我的身体就不是很好了。我每个月都是在中医还有按摩之间，一直都是这样来往往。参加21天的陪跑之后，我就不用再去按摩，还有去看中医了，真的很值得。我先生是一个 auditor， 他也是公司的高层，所以他工作压力很大。他每天都是头晕目眩的，然后他晚上也是很难睡。但是参加魅力之后，他真的是睡得很好，因为他每天都打呼睡的。但是参加魅力之后，我没有听到打呼的声音。然后我们去参加王子之后，我们大家都看到改变，所以这个课程真的是很好，不止在身体上解决我们的身体的毛病，还有在心灵上也是可以我们得到一个很快乐的家庭。